来吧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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好不容易聚一块儿，大家一起来。过去一年，有些人和故事打动过我们，也让我们停下来回看自己的生活。马上要过年了，我准备和新朋友庞博一起去认识一下这些故事中的人，为他们和他们希望团聚的人准备一顿团圆饭，回忆这一年不凡的经历。在出发前，我叫了新老朋友们聚一聚，用我最熟悉的味道招待他们，也聊聊今年的团圆期待。嗨，哈喽，终于来了。你这已经坐上了？对，来晚了，来晚了。这是啥？这个是奶冻，你先吃点吧，给你秀点东西。这个奶冻里是不是有茶呀？我吃着像。对，这个是龙井奶冻。去的时候不是在家吗？哪儿也去不了，然后我还在家煮过奶茶。你怎么煮的？就拿茶叶跟牛奶，而且我发现其实奶茶用的茶叶还挺刁钻的，就是不是什么茶叶煮出来都好喝，就是要选高山茶比较合适一些。你是不是福建人？我觉得对，我福建人。你们那边应该茶还行。那你平常在北方？我是河北人，对，但我生活在上海啊。开玩笑，这样我也可以拉的。最难的一步。哦，成功了！我头一回摆盘往鱼上撒年糕。你是啥时候开始学做饭的？我是从小跟着我外婆，她经常做饭，我在边上看，然后我就喜欢做饭。大概是2015年，我有个朋友开餐厅，我就过去帮忙。哦，所以你没有专门学过？就没有去学？我没有专门去学过。哦，那还挺厉害的。每次吃红烧肉吃完一块还想吃第二块，吃完第二块就后悔的状态。这边家常烧都是会放鸡蛋的。这一年下来吃的最好吃的东西是什么？最好吃的呀，最好吃的反而是4、5月份的时候出不去，自己在家做的。啊，是吗？对，在家做饭就感觉那会儿有啥食材你就会做啥，然后生活里也没有说那么多别的特别重要的事儿，然后就反而在做饭这个事上花的时间特别多。有一段时间不就说嘛，就是街道发的带鱼，我自己从来没煎过带鱼，就学怎么煎带鱼，而且那会儿对食物特别敬畏，因为很有限，所以那个时候就是能吃到啥就觉得哎特别的感激，因为更花时间去做，反而觉得很珍贵了。对。你有做过佛跳墙吗？吃过非常简易的版本，佛跳墙盖浇饭。我一会儿还有两个朋友要过来。哦，正好。这些是啥呀？这些什么？这是我前两天去看了一个展览，然后它里面送给我的那个。我喜欢做，但我其实很讨厌收拾。我是喜欢收拾，但是我经常收拾不干净。Hello， 这两位就是我的朋友。挑一个自己喜欢的颜色的碗，咱这个特别像在家吃饭，因为没有一双筷子是成对的。来，每个人挑一个自己喜欢的颜色啊！哎，谢谢只有一种颜色。来吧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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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好不容易聚一块儿，大家一起来喝下我们的可口可乐。哎呀！开饭！我要吃个年糕先。我要吃这个鲍鱼。你做多长时间？挺久的。做了一上午。那有庞博帮忙会看很多。好好吃啊！你们平时会去他家聚餐吗？是，对，我们经常聚。庞博老师经常去别人家吃饭吗？今年肯定是少了一点，原来还经常有时候去，但是我们的朋友你知道就是没会做饭人不多，基本就是去不同的人家点外卖。你们喝的习惯这个汤吗？因为有很重的这个酒味，这是因为我们福建人吃这个佛跳墙就是会用很多很多的黄酒。我小时候是看那种香港电影里面有这个
佛跳墙。但你小时候，我小时候一直不知道这是个什么东西，就只知道它形容的很美味嘛，就是周星驰那个什么食神里面一个砂锅，然后里边反正也是这些什么什么食材。我小时候连鲍鱼都没有见过，你北方没有鲍鱼，哦，对吧？没有，北方没有鲍鱼，而且我们很少吃海鲜。对，因为海鲜到我们那儿就只剩带鱼了。送带鱼吗？这个黄鱼年糕我也是第一次吃到，应该就这种做法，这竟然是一道菜，我以为就是一道煎或者是炖一个黄鱼。嗯。这个是浙江这边吃的比较多的一道菜，因为像浙江那边靠海嘛，他们其实也很喜欢吃黄鱼，在那边做年糕又做得多，然后他们就把这两个放在一块儿煮。接触那个江浙菜之前，我也没有吃过这种做法，后来发现很好吃，真的还蛮好吃的。正好年糕吸了黄鱼的鲜味儿嘛，然后因为年糕放进那个汤里面，也就会更收汁儿一点。这个像是不是像东坡肉啊？这么大一块。有点像上海的红烧肉不都挺大的吗？对，南方菜对我来说，有的时候尤其是这种重型的大菜，会比北方菜吃着还腻。那我下次应该要根据大家的口味再调整一下。可以，下次啥时候？至少等我们先把这一趟旅程结束。对，现在也都年底了，我要跟黄渤一块搜集搜集全国各地的这种团圆饭的一些习俗啊，还有一些。小的，不同的这种吃的饮食习惯什么的。你怎么想这个主题啊？今年请大家吃饭的机会变少了很多了。每年到了年底都会特别想见一见新老朋友那种，老同学啊，或者是家人，其实那种感觉。我很小的时候有一次，就是几家人在一起，就吃吃喝喝，然后就吃完了就小孩就玩起来了，大人就喝多了，可能是的。对，当时就挺开心的。然后大年初一又回老家，就是回农村老家，又是跟亲戚在一块儿的啊。你们饺子几点吃啊？几点？还有时间、啊、你是说哪天啊？三十。三十就吃的很早哦。嗯，天黑之前就会吃。我们东北那边是三点的时候吃大餐，就是团圆饭嘛，小品最多的那段时间，然后大家都坐在那边开始去手擀饺子皮，然后去包，就一定要在12点钟声的时候去吃饺子。跨年的那个时候是在吃饺子，对对，一定要是在12点的时候吃饺子，还会往里面包铜钱，就包钱硬币嘛，硬币吃到的就来年幸运。对，我们那边的话一定要吃年糕，就是会和螃蟹一起炒，因为我们那块还是海鲜比较多嘛，所以年夜饭基本上还是围绕着海鲜。我们那边一定会有一道扣肉，荔浦芋头，然后加上那个五花肉，就是扣在一起，用碗蒸的，然后它会扣到碟子上，所以叫扣肉。感觉是个很硬的菜，很好吃的菜，对，是硬的菜，对。我要再来一块肉。我觉得北方人很难在外面过新年。对，你们新年都在哪儿过的？这几年？我还是都会回家的，不管有什么问题，我都会一定会赶着回去，因为我觉得这团圆的日子是很重要的，它代表了我这一年一个好的一个热闹的开始，也代表了就是一年的结束。平时你无论是寒暑假或者是正好长假什么的回家，就只是暂停一下。对。然后过年就是真正的翻篇，就是这一页我要撕下去，然后就过去这一年好还是不好，反正就都过去了，结束在这儿，都在那一顿饺子里了。是，每一年我不会去总结或者是设定个目标，但是我会期待今年这一年会顺利。那所以我就会把过年看很重，我们那边是可以放烟花的嘛，我就一定会去点烟花，看他这个烟花今年放的那个灿不灿烂、亮不亮，代表我今年运势怎么样。我会有这样子的一个想法。过年就是一个时间点，可以让我忘掉过去这一年里面不开心的事情，就是说从这个时间点开始，我只往明年看了。